能一脚踢穿钢板的鸟到底有多危险？这种被吉尼斯评为最危险的鸟名叫鹤鸵。这种鸟不仅攻击力强悍，而且攻击性极强，一旦把它招惹到，很有可能就会命丧黄泉。鹤鸵在动物历史中是出了名的暴躁，在它们的战绩中，狗和人类是主要的被害对象。尽管它们能对大多数生物造成致命的伤害，如今却也陷入了生存危机。鹤鸵究竟是怎样做到这些的，以及它们到底是怎样的存在？文章接下来将会对这些问题进行详细解答。这是一种不会飞的大型鸟类，主要分布在巴布亚新几内亚、印度尼西亚以及澳大利亚北部的热带雨林，包括红树林和草原地带都有它们的踪影。它们在鸟类划分里被纳为食火鸡，鹤鸵因此也叫南方食火鸡或者南方鹤鸵。它的同类包括北方食火鸡和矮食火鸡。从体型上来讲，它仅比鸵鸟和儿渺小一点，是现今第3高、第2重的鸟类。尽管鹤鸵之间看着非常相似，但雌性和雄性在体型上的差距比较大。雌性体型明显会大于雄性，雄性鹤鸵身高大约在112厘米至136厘米，平均体重一般不超过34公斤，而雌性身高在140厘米至170厘米之间，有的甚至能够长至2米，平均体重在46至69公斤。鹤鸵的外貌对比其他食火鸡也有着非常明显的区分特征，它们头顶有显眼的棕色骨盔，这是一种特殊的角质化堆积，质地十分坚硬。嘴部的鸟喙弯曲且呈棕黑色，喉咙至整个颈部部分是宝蓝色，但头顶为浅蓝色，而后颈的色彩反差为橙色。当然，和其他食火鸡类似，它们的喉咙下方也垂吊着2块红色的肉蚺。鹤鸵如同所有食火鸡一样，它们的胸腔和翅膀结构基本一样。所有的食火鸡羽毛根部都是由松散的管状羽毛和枝状根部组成，而且没有羽毛线。它们的翅膀退化成了5至6片飞羽，并且简化成为质地坚硬的角质刺，类似豪猪身上的刺一般。由于失去了飞行能力，因此叉骨也退化得十分严重，头骨中的颚骨和蝶骨也相互接触，整个身体为楔形，这使得它们能够在布满荆棘藤蔓的热带雨林中进行快速穿梭。看到这里，鹤鸵似乎蛮正常的，而且看起来人畜无害，但是接下来才是它最恐怖的地方。鹤鸵有着极其强健的双脚，这使得它们能够在陆地上以每小时50公里的速度进行奔跑，并且能够轻松起跳至1.5米的高度。即便失去了飞行能力，鹤鸵奔跑和游泳对它们来讲都非常轻松。而它的爪子则是它最恐怖的武器。鹤鸵只有3个指角，第2脚趾位于内侧，并且长有至少10厘米长的爪子。就是这个爪子配合上鹤鸵高速奔跑的速度和强健的运动能力，使得脚爪能像匕首一样轻易划开动物的身体，连钢板都能踢穿。过去鹤鸵伤人事件屡有记载，通常受害者不是重伤就是死亡。据悉，最早的一次鹤鸵杀人事件是在1926年4月6日，地点在澳大利亚。一对年轻的兄弟在林地里遇见了一只鹤鸵，可能是出于好奇和惊恐，16岁的菲利普·麦克林攻击的举动惊吓到了鹤鸵。鹤鸵这时发起了猛烈的攻击，菲利普被鹤鸵突如其来的一脚给踢飞，同时迅速对他进行了追击。鹤鸵在他的颈部划开了一条1.25厘米深的伤口，随后便因失血性休克而死。而他的弟弟则幸运地在鹤鸵攻击他之前逃掉了。这种鸟类强悍的进攻能力，在2战期间也给同盟国的军队带来了不小的麻烦。驻扎在新几内亚的美国军官就曾告诫过底下的士兵，一定小心避让这种动物。历史上的南方鹤鸵袭击事件有不少受害者都是人类，其中多起事故都来自被喂养的鹤鸵发起的进攻，少部分是因为领地争斗或者自我保护。由于这种鸟样貌奇特，而且难以预见，不少鸟类爱好者和农场主都想收藏饲养鹤鸵。结果有不少人因为不明白鹤鸵的习性，经常出现鹤鸵伤人事件，被杀死的农场主也在历来的袭击事件中多次出现，所以鹤鸵也被吉尼斯评为最危险的鸟类。但实际上，这种鸟类其实并没有人们想象的那样特别凶恶，只是它们的习性比较怪异，所以当时的人们对它的了解也不多。大多数时候，因为各种伤人事件，才给鹤鸵披上了一层杀人鸟的外衣。南方鹤鸵是一种独居的鸟类，因此它们对自己的领地需求十分看重。除了交配、产卵期间，鹤鸵的活动范围大概在7平方公里，雌鹤鸵相对更大一些。由于这种特性，即便是到了交配时期，雄性鹤鸵在交配结束后也必须赶紧离开雌鹤鸵的领地，不然便会招致雌鹤鸵的攻击。因此，从领地的容忍性来讲，雄性会显得更温和一点。到了繁殖季，
雌性在产卵之后便会离去，剩下的筑巢和哺育任务全部都会交给雄性去做。雄鹤鸵会一直哺育幼崽，直到它们完成所有的换羽为止。鹤鸵除了人类能够对它们造成较大的伤害外，成年后的鹤鸵几乎没有天敌。这种鸟类虽然是杂食性动物，但是它们主要还是食用水果、刺槐、月桂科的植物，通常是它们最偏好的食物，偶尔也会食用一些蜗牛、青蛙、鸟类以及老鼠等。鹤鸵的领地意识还会保留在食物方面，如果有树木处于结果期，那么鹤鸵会一直守在这棵果树的周围，防止其他动物对果树造成破坏。这种活动会一直持续到果实耗尽。鹤鸵的这些行为能够给热带雨林地区带来更多生机。有研究表明，经过鹤鸵肠道排出的种子会有更好的发芽能力。同时，得益于鹤鸵较广的活动范围，即便是在果树的1公里外，也会有种子的发现。随着人类对鹤鸵的研究深入，科学家认为这种食火鸡能够解释部分恐龙的进化和早期大陆的活动。有证据表明，这种不会飞行的鸟类大约出现在1.8亿年前的远古大陆冈瓦纳。基于 DNA 序列的研究发现，而苗和食火鸡是最接近恐龙灭绝时期的动物。而根据最新发现的一种窃蛋龙化石，科学家将其复原后，其外貌非常接近南方鹤鸵。这说明从恐龙时期开始，这种鸟类就开始出现一种趋同演化，并逐渐演化为今天的南方鹤鸵。随着远古大陆的分裂，白垩纪晚期的澳大利亚和印度被特提斯洋分隔开，这才使得物种之间出现差异。因此，有足够多的证据表明，南方鹤鸵是恐龙的后代。另外，它们只栖息在热带雨林中，并且长达数百万年的历史没有发生过迁徙活动。这为科学家研究现代鸟类演化和恐龙灭绝带来了更多分析可能。从某种程度上，你可以称它们为现代恐龙。不过，鹤鸵的生存状况现在并不太好。由于人们过去对它的误解，导致很多鹤鸵都遭受到了人类的猎杀。人类活动也正在逐渐缩小它们的活动范围，这使得鹤鸵和人类接触的机会变得越来越多。同时，被人喂食的鹤鸵使得它们经常出现在人类的居住区，这导致不少鹤鸵死于车祸。它们的暴脾气实际上多是来自人们过去对它的误解。实际上，鹤鸵是很害羞的一种鸟类，大多数时候它们看见人类只会逃跑，只有在确认受到威胁时才会发起进攻。另外，野猪也是威胁鹤鸵生存的一大因素。泛滥的野猪群会偷食它们的鸟蛋，这给鹤鸵的繁衍造成了极大的威胁。现在，它们已被列进 IUCN 红色名录中的濒危物种，保护它们刻不容缓。毕竟，这可能是我们最接近恐龙的机会。